宋慧喬、宋仲基甜蜜同框，怀上小小宋。宋慧喬单手护肚宋仲基充当人肉盾牌护妻。宋仲基与宋慧喬去年十月结婚，除了偶尔开工出席活动，其余大部分时间都在享受二人世界。昨日双宋拍拖欣赏均见到拍档黄正民主演舞台剧《理查三世》Richard II， 素颜现身的乔妹以颈巾遮脸。两人一同现身观赏舞台剧。图翻摄自微博，除了宋仲基的护妻举动引人注目，宋慧喬身上的装扮也是一大亮点。刻意低调的宋慧喬围上宽大的浅灰色围巾，仅露出一双大眼，让秀发自然披散下来，使原本就相当精致的脸蛋看起来更加小巧。引人注意的是，宋慧喬在工作人员的护送下和宋仲基一起步出会场大厅时，她的左手下意识一直放在肚子上，丈夫则紧贴在身后跟随保护。护肚举动被疑是否有孕，肚皮动静也再度引发外界关注，引发讨论。